嗨，我是阿象，今天要教你如何利用最新 AI 工具，包括扩充版的 ChatGPT、新版的 Midjourney 与 Canva， 用30分钟快速完成可爱贴纸贴图，并上架在 LINE 贴图商店销售。让我们马上开始吧。首先，我们到 Chrome 的扩充应用程式商店，输入 APRM Premium for ChatGPT 搜寻，或是点击资讯栏的连结。这是一个在 ChatGPT 基础下建立的一个有关提示指令训练模板的扩充应用程式，里面有很多网友分享的提示指令模板，而页面中的 Public Prompts 中有做分类，你可以很快的找到想要的分类。譬如在 Topic 里面可以看到很多分类，如文章写作、市场营销、SEO 关键字、软体编程等，还有 Activity 细分类，也可以按照排序方式列出。另外，用输入关键字搜寻的方式，也能找你想要的训练好的提示模型。此外，你也可以在 On Prompts 这个界面来训练新增自己想要的提示模型。你可以点选下方的 Add New Prompt Template 来创建模型。第一个 Prompt Template 是输入给 ChatGPT 的提示文字，第二个 Teaser 是输入简短的广告行销文字，让其他人可以清楚知道这个提示模型的功用。第三个 Prompt Hint 是在输入栏显示的提示文字或范例。第四个 Title 是输入标题。Topic 跟 Activity 是大分类跟细分类的选项，你可以选择公布或是隐藏分享。Author Name 就是输入名字或者是昵称， Author URL 就是想要连接的网址。这些都完成了，就可以按 Save Prompt 了，这样就完成了自己的训练模型。ChatGPT 有时候不太稳定，你需要尝试输入几次看是不是自己想要的资料，如果没有的话，可以再进行修改调整。这里我已经训练好一个产生贴纸的提示文字模型，你只要搜寻 Sticker 就会出现一个标题是 Midjourney V5 Sticker Prompt， 输入贴纸的主题关键字，它就会产生6个 Midjourney 提示词了。因此，这里我就输入 Baby Lion 当做这次 LINE 贴图的主题。在得到6个 Midjourney 提示词后，我们到 Discord 的 Midjourney 伺服器来输入提示词。近期 Midjourney 已经更新到第5版，但目前第5版仅开放给付费订阅会员，而更新的重点主要有改善人物手指太多或失真问题，牙齿细节改善，可以用叙述性的文字来做提示，2张图片混合更加自然与合乎逻辑。而关于 Midjourney 的详细使用解说，可参考在荧幕右上方的影片，这里就不重复述说了。而这次我找了一张图给 Midjourney 参考，并用 ChatGPT 产生的提示文字来算出6组相同画风不同动作的图片。对 LINE 贴图来说， Midjourney 产生的4张缩图大小已经够用，这样我们就有24张图片了。现在我们只要将它切割成4张就可以了。JSplitter 可以针对 Midjourney 产生的4张缩图做切割，我们只要复制缩图网址贴在 jsplitter.com 上，点击 Split Image 就会自动分割成4张小图后再分别下载就可以了。当图片都准备好时，贴图的文字部分我们可以用 ChatGPT 帮我们快速生成，只要输入请帮我列出30个目前聊天社群流行的中文常用语，就会帮你自动列出相关用语，或是你也可以参考 LINE 贴图小铺里的用语，修改成符合自己图片风格的用语。LINE 贴图对文字审查很严格，所以不能出现不雅、暴力、色情、宗教成分在贴图里。接下来我们使用 Canva 来帮我们快速制作贴图，我们用 Google 账号就可以注册登入 Canva 网站了。你也可以下载 Canva 电脑版更方便制作，这里可以先选择它的30天会员试用方案，这样我们就能使用现会员使用的大量制作与具备功能来制作贴图。我们先点选网站右上角的建立设计，选择自定尺寸。 LINE 贴图的尺寸是宽度370，高度320像素，上下留白10像素，因此我们直接设定宽度350，高度300像素后建立新设计。到了设计界面后，点选左边功能栏的应用程式，可以看到 Canva 也有文字生图的功能，点选进去下方有一些提供灵感的提示文字跟一些基本的样式。我们输入猫头鹰骑哈雷在中世纪欧洲街道，样式选概念艺术，来看看产生的结果如何。虽然不太接近文字提示的结果，但有时需要临时找简单图案的话，也是另一个方便选择。好的，接下来我们先点选侧边栏的上传档案来加入 LINE 贴图的图片，然后点选侧边栏的元素，找一个接近正方形无边框的图案放入工作版面中，调整合适大小，而这个大小将会影响之后贴图图案的大小。接下来新增一个文字，选好字形颜色与大小，
这个到时候会置换成每一个贴图的文字，然后点选应用程式里的大量建立功能，你可以手动输入，或是在 Excel 整理好存成 CSV 后上传。这次用手动输入资料的方式来建立，点选后会出现一个预设表格与范例，我们先清除资料重新建立。第一栏建立文字，然后贴上 Line 贴图的文字。第二栏建立图片，点选加入刚刚上传的 Line 图片。全部好了以后，按完成按钮，然后我们在设计版面的文字按滑鼠右键选取连接资料后点 Text， 再来在图案处按滑鼠右键选取连接资料后点 Image， 左边的2个栏位出现打勾，就是代表连接成功。完成后按继续，再按产生24，各页面就会自动产生24张贴图了。接下来我们要做的就是去背，点选图片，然后点击左上方的编辑影像，点击背景移除工具，就会自动去除背景。如果想要手动去除画面的图案，可以选取清除笔刷来把不想要的部分擦除，然后点击完成，再点选套用就完成了。当去背都完成后，你也可以对每张图片跟文字做编辑微调。最后就是点选右上角的分享，打勾透明背景，然后下载。要上架 Line 贴图还需要一张240×240的封面主图，需把档案命名为 main 与96×74的缩图，需把档案命名为 tab， 因此我们需要另外建立2个尺寸，上面可以放上主题文字，或是不放也可以。然后一样勾选透明背景下载。接下来最后一步就是上架到 Line 贴图商店，我们先用 Line 账号注册 Line Creators Market， 进入到个人页面后，点选左上角的新增，选择贴图，依序用英文填上标题、贴图说明以及创意人名称，版权可以跟创意人名称一样。隐私设定选择显示于 Line Store 贴图小铺。Line 贴图超值方案指的是否给订阅制的会员使用，贩售的区选所有可贩售的地区，特级企划可视情况选择参加或不参加，贴图免费试用功能也可自行勾选，是否使用照片，勾选贴图中未使用照片。接下来按储存后，可以看到一天可送出的申请次数最多30次。我们点击贴图图片，页面下方的编辑就可上传刚刚做好的图档了。这里可以选择变更贴图张数，我们选择24张后，确认贴图的档名是01开始到24结束，然后将所有图片压缩上传。上传后，你就可以看到所有贴图的样子。在左边可以看到贴图在聊天显示的预览效果。确认没问题后，点选下方返回，并点选标签设定，再点选编辑。这里你可以为每个贴图设定9个标签。如果审核通过后要再设定标签的话，就要重新再审核。设定好之后按返回，点选贩售价格资讯，这里有5种价格来为你的贴图定价。都设定好之后，就可以点击送出申请了。一般审核约1至2天时间，审核通过就会用 Line 讯息与 email 通知，然后就可以上架在 Line 贴图商店了哦。希望这期影片能够让你对 AI 工具运用感到更有乐趣。感谢你的观赏，我们下期见。